是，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主持人好，好。欢迎两位哈，是大学同学是吧？嗯，对。我们是大学四年同学，然后大三时候在一起的，到现在三年多了。哦，都毕业了是吧？嗯，对。现在在哪个城市生活呀？现在就在天津。哦，您是幼儿园老师？对。您现在是兼职魔术师？对。那个职是啥呀？就是兼职吗？就是别的也没有，就是别的也没有什么职。哦，那就是魔术师是吧？对对对，那挺好。今天为什么来呢？之前就是做过一些让他不高兴的事情，然后想给他道个歉，然后希望他能够原谅我。做了什么事儿人不高兴啊？咋错了呀？就是之前我们就是他每次都用他的钱去撑他自己的面子，然后就比如说他有亲戚朋友来天津玩了，他就全部都要招待，就是一般人来说请别人吃两顿饭呀什么的就行了，但他不是，就别人衣食住行包括回家给孩子买的礼物全是他出钱，等到那对亲戚朋友走了之后自己根本没有钱了，我就跟他说，我说我们俩就一块出来吃顿饭吧什么，他就不，然后我去他家一看，自己在家吃了好几天泡面了，就是他现在行为我根本没有办法理解他。哦，亲戚来都管啊？其实也没有他说的那么严重，只不过那个比较特殊，因为他们来的时候给我爸妈打过招呼了，然后我是农村出来的嘛，然后爸妈跟我到大城市上学也不容易，然后我就觉得他都跟我爸妈说了，我肯定要招待好啊，那我也不能让他们觉得我在大城市生活的不好啊，然后我爸妈也没面子呀，对不对？衣食住行都管是吗？就他们回去的时候住吃还有带他们玩，我带他们去了，然后孩子的礼物嘛就是也没几件，就是所有人家花的钱他全都管，就是住宿也管，对，吃住行包括给家孩子带的礼物全都是他花钱。哦，也不经常吧哈？啊，不经常。哦，什么不经常呀，还有前几次就是他朋友来找他玩嘛，就是朋友来找他玩出去吃顿饭什么，就我觉得我不会说这些不让他去啊什么的，我就让他去了嘛，然后就我有一个朋友的朋友开了一个酒吧，他就非要带人去那酒吧，那个酒吧消费就挺高的嘛，因为我们毕竟刚毕业也没什么钱，然后去了一晚上花了好多钱，自己还是最后借钱，酒吧的钱还没有还上，所以我觉得就是他太要面子了，就是我根本接受不了他现在这个样子，就是喜欢崩面是吧？对，根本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这个事情不是跟你说过了吗？那次不是因为我们晚上第一次吃过饭，然后大家都挺开心的，说去一块玩玩吧，给他说了，后来就是钱花多了一点，然后就不高兴了。那是花多了一点吗？你所有钱都没有，还要借钱去结的账，最后账都没有结上，还是我去给你结的，那是花多了一点吗？那不是后来我都说我要还的吗？挣了钱我不就还了吗？但是你去还，你还不了，还是我给你还？你说我忍心天天看你吃泡面吗？是吗，主持人？不可能，这个是妈，你问我干嘛呀？不是你心疼他，我不心疼，但是我是觉得崩面这事儿我做不出来。反正那有钱了请朋友就吃大餐，没钱了就吃地摊儿一样的嘛，心意到了就行了。对啊，但是我相信你有你的苦衷，是不是？对啊。刚才说是从农村出来的孩子，啊，所以你会觉得说。哎，你来这个城市了，要让别人感觉你混得好，是不是这意思啊？对啊，因为我们那个地方出来的大学生也不多，手指都可以数得出来啊。然后我就觉得，我爸妈就我自己，我不想让他们担心我啊。明白。如果都已经大学毕业了，还让他们担心，那跟个孩子有什么区别？对，其实我作为一个外人是理解，但是做他女朋友肯定是日子是不好过的，是吧？而且对你怎么样？对你怎么样？咱不说对朋友了，对你怎么样？他刚开始就是我们因为大学就一直谈恋爱嘛，就还都挺好的，就是他也会变魔术，然后每到我过生日啊或者节假日什么，他都会给我就是惊喜啊，就是女孩子看这些都特别开心嘛。但是现在完全不会，就是我之前过生日就是那是我毕业之后第一次过生日嘛，就是我其实自己还感觉挺重要的，然后他就在我过生日之前把所有的钱又借给了一个不熟的朋友，然后等到我过生日的时候我说我们出来吃顿饭吧，他就说就扭扭捏捏也不出来，我就说你怎么回事呀，然后他也不告诉我，到最后过了一段时间我才发现他不给我过生日就是因为把所有的钱都借给了朋友。你说平时我也不要他给我买什么贵重的礼物什么的，我只是想说你心里多在意我一点，但是这些他都做不到，我就觉得这个事是这样的，是就是之前我们都刚毕业，然后我们呢之前也有大学朋友，他为了他的对象然后去了上海，然后也没有钱，也要租房子也要找工作，他跟我说了不能说不借吧，然后我就借给他了，他最后不是也还了吗？那我生日怎么办呢？你有想过我的感受吗？
那不是那段时间比较忙，然后我记得，然后但是就忽略了吗？所以你还是忽略我啊？你根本心里就没有我。这次就为这个事儿吵架来这儿的吗？是这个吗？不是，就是有一次、哦、不是还有、啊、就是有一次你知道吗？就有一次特别过分啊！我特别看重我家里的那些朋友，因为我有一个发小，他第一次来天津啊，我跟他说了，我说我们一块去吃饭，他也去了，然后他直接在我朋友面前说有钱吗？就请客，就特别让我下不来台。之后我们俩就吵架，吵了两嘴，然后他就甩脸子就走人了。我说你两句怎么了？你没有钱还不能让我说了是吗？那我之前跟你说过我这个朋友多重要吗？那你这样在他面前他回去怎么说我？我过年的时候怎么回家？我说你两句怎么就不能回家了？他是我的发小啊，他是我回家的朋友啊，但是我家里的朋友又不是在天津的。你的面子永远比我重要是吗？这不是面子的问题，这是回家的问题，行不行？回家之后怎么办？您等于是当着他发小的面问他有没有钱在饭桌上是吗？对呀、啊，然后但是我事后我去找他了，其实我在他朋友面前说也是我挺过分的嘛，然后我就去找他了，然后找他的时候他就是特别生气嘛，他就吼了我一顿，我就跟他说，我说那咱俩分手吧，他就同意了，他就竟然同意了，我本来想说、哦、你哄我两句就完事了，他就同意了你知道吗、啊、主持人，然后我就不是在气头上，他说分手我说好哦，就这样，所以你今天才来这儿的是吧？对，就你不想分是吧？对，后来想就是觉得也是当时都在气头上，然后就有点不是，我觉得像您这么要面子的人说出去的话那一言一丁啊，大男人的分手就是分手啊，对不对？但是他对我挺好的，我知道不都分了吗？但是我觉得他会理解我的啊。我不理解你。来来，不生气不生气啊。在平常的日子里面他是对所有的人都这么要面子吗？还是只限于对老家来的亲戚？哇，所有人都是这样啊，家里来人他要面子我也能理解，但是平时也是，就比如说他朋友过生日什么的，他都要就是请人吃饭，给人发红包，所有的都是，每个月根本剩下不来多少钱，然后自己再回家吃泡面。他每次都说理解，但是每次都要跟我吵架。老家来人我可以理解，这天津的这些朋友为什么也是全你来呢？因为我们其实也不是全我来，就是我们基本上都是这顿你请下顿我请，就是这样轮流嘛，只不过就是他觉得我请的次数比较多而已。那你是不是多呢？其实我觉得还好，因为是不是稍微多一点？对，是为什么呢？因为在大学的时候嘛，因为大学的时候基本上所有的生活费都是靠我在外面魔术演出挣来的，相当于他们来说就比较多一点。他其实就是打肿脸充胖子，根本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嗯、然后来一个人吧，只要说哎呀你在这儿变魔术挺好怎么怎么样，他就自己飘上天去了，然后就随便花钱，别人只要夸他两句就花钱，夸他两句就花钱。那也没有那么严重啊，基本上也没有瞎花呀。你知道你自己挣了多少钱吗？你为什么非要你的面子呢？我问问哈，对你好吗姑娘？就这么要面子一个男人对你好吗？关键是之前都挺好，但现在就是我就是理解不了他这种行为，我就觉得就是没有办法沟通两个人。想想挺可怕的哈。嗯，你说万一结婚了、啊、亲戚来了住你们家哈，嗯，吃你们的用你们的，然后发小的孩子再来再给点儿，嗯，想过这问题吗？那该招待的也应该招待吗？该招待的这是人之常情嘛、啊、对吧？那基本上都是朋友啊。你刚才注意他说一个重点了吗？他说你吃泡面我多心疼啊。你想过这问题吗？我想过，那不是那这么问你，你女朋友除了在你要面子这个问题上不给你面子之外对你好吗？对我还挺好的。挺好的。对，他会不会偶尔也会支持你要面子，比如说你还不上钱人家帮你还？会，但是刚开始还好，在学校还好，那后来出来之后就是觉得、啊、那为什么在学校还好，毕业之后他就觉得不好了呢？因为毕业之后可能找工作啊，租房子啊，花销大了呀、啊、然后哎，你打算什么时候娶她呀？啊，虽然已经分手了啊，这事儿就想想啊。这个我想就是先挣一些钱，然后再这挣多少钱开始娶她？就最起码就是能够我们两个生活的。哦，这是多少钱就够你们俩生活了呢？这个没想过。你看女生大概是着急这些吧，女生已经开始考虑未来了吧？对呀、啊。所以你觉得这么一个男人怎么嫁他？是不是？对呀、啊哦，就是一点责任心都没有啊。想分手吗？
这是生气的吗？这个好像像一个老话题一样，就咱都会遇到这样的事儿，啊，来点亲戚，来点朋友，到底怎么处理，怎么接待？老师们看看怎么办吧。我们一起进入新阳美容 APP 丘比特问卷。面子是别人给的，脸是自己挣的。没有面子的人才会死要面子，没有什么要什么，没有什么显摆什么，只有没有的人他才会要彰显，你看我有，我过得好。为什么？自己心里的卑微与自私。你说你带着哥们儿去喝酒是为了不让父母担心，花了那么多的钱老家父母就不担心了？难道你请他们去吃一顿普普通通的饭菜，爹妈就觉得你过得不好了？并不会，完全是你自己没有这样的底气，而又想要证明这样的底气，才会做出的选择。所以有的时候我们说男人放下面子的那一刻，他才是真正的懂事儿的。怎么样接待老家的那些亲朋好友，旧邻故友呢？力所能及，兜里揣着多少钱咱办多大的事儿，谁也不用笑话谁，因为谁都不容易。再来说说女生，她要面子活受罪是她的不对，但是你知道她是一个要面子的人吧？你今天让她的面子碎一地，这个事儿你知道吗？你知道你为什么要做呢？我就是想让她认清自己，就是想让她碎一地。对，你不心疼她了？她吃泡面你心疼，她今天自尊心受到挫折你不心疼了？做女人同样也要有情商，她好这个面子咱多多少少就给她点儿。有事儿咱回家关起门来说，不光她有错你同样有错，尤其是在你啊，以后不能光对外面的人好，对自己老婆更要好，不能光把钱借给外面的朋友而不记得她的生日。记住了吗？记住了。所以希望你们两个能够捡起面子，顾好里子，收拾收拾，好好回家过日子，祝你们幸福。其实两个人啊都是要面子的人，咱把话说回来，因为你的工作是魔术师，但是除工作以外，希望你能对小月在生活当中也有魔术师的那一面，经常给他制造一点小惊喜和小浪漫。但是同时呢，小月也希望你在生活当中对你的另一半也能像幼师这样给他更多的关怀，然后呢能够慢慢的听他娓娓道来。其实说白了两个人是非常相爱的，如果不会相爱的话就哪有这么多的恨呢？好好的啊，都好好的。二位好啊，在我看来成长环境的不同造就了你们现在观念。
让他心寒，让别人心暖和，那你最后得不偿失啊。对，是不是？对，我想说的就这么多。你们的未来我觉得是需要深思熟虑的，祝你们幸福，谢谢。要面子没有问题啊，其实我们都要面子，男人谁不要面子？但你知道男人最大的面子是什么？男人最大的面子就是自己老婆。你让自己老婆过得幸福，你是最要面子的。你老婆要是成天在外面说我过得不幸福，这个男人不能给我幸福，你腰缠万贯，你也是没面子的。所以你要弄清楚什么叫面子。你请别人吃饭，是别人给你面子吗？是你给别人面子，对吧？所以你得搞清楚什么叫面子，明不明白？女人其实是男人在外面的面子。其实有的时候那些要面子的人挺让人心痛的。难道将来你要为了自己在外面能够请得起朋友吃一顿饭，让老婆在家吃泡面吗？那叫要面子吗？这样的男人是最没用的。你是个学生，你按道理来说你去演魔术挣一些生活费，这是很励志的，但你入不敷出，没有这样的能力，偏要挣那样的面子，要那样的脸去请别人吃饭，把自己口袋里掏空，然后让自己的女朋友贴钱来替你还债，你觉得你有面子吗？今天是个非常好的开始，将来有几分钱就花几分钱，如果还有一些朋友硬要拉着你吃饭，那这样的朋友就不要交了，那都是盯着你兜里的钱的。说来也奇怪，一个特别要面子的男人偏偏找了一个不给自己面子的女朋友。你会发现在生活当中基本上特别要面子的男人都是怕老婆的，你发现没有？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规律？那是因为他自己心里很清楚，只有老婆才撑得起自己的底气。就是刚才你的那句话，看见你吃泡面我心疼，说明这个男人还没有分不清楚好歹，分不清楚谁是爱自己的人，也分得清楚自己爱谁。所以我觉得呢，其实在家里可劲儿的骂都没关系，在外面也不用太给他面子，要给他适当的面子，但也不能太给他面子。因为我清楚像这样的男人，如果你在外面你稍微给他太给面子了，他也会尾巴翘上天的。但是你要时而懂得警醒他，用一种聪明的方式提醒他，哎，你又有点飘了啊，你可以踩他的脚吧，对不对？那也不失为是生活当中两个人之间甜蜜的小互动。所以男生要学会去体会女生对你的调整，女生也要体会男生因为成长给他内心带来的自卑，彼此都给对方面子。你在外面给，他在家里给，你是他的面子，也希望男生自己也要挣得自己的脸面，好吗？就这样。其实几千年流传下来的这种约定俗成的这种宗亲文化或者乡里文化，其实在我们内心还是挺重的，是吧？为什么他要那份面子？就是因为那个东西很重。你可能家里没有这种体会，他的体会就特别特别的深。从另一个角度来说，至少他不忘本。但是第二个矛盾就出来了，就是因为我们从那个土壤出来之后，我们到另外一个土壤来生活了，怎么做到不忘本又让别人来理解？我觉得那是一个成长的过程。就是你首先不能固执地认为你是对的，我们怎么做又暖了亲人的心，又不打肿脸充胖子。那我觉得就一个好方法，坦诚面对，不打肿脸充胖子，有多少钱办多少钱的事儿，只要大家觉得你是真诚的就行。女生，我想告诉你的是，
一个人一定有他的多面性，这个男人有他好，但那个就是他的那个侧面，要不要接受您自己考虑。因为如果把这一切都忘了的男人也挺可怕的，你想清楚，这是你自己要考虑。男生，家庭最重要，自己的家庭最重要，但是不要忘记还有那些曾经帮助过你和你一起成长的人，忘了也不好。处理好比重吧，多动点脑子吧，我觉得不影响你们的爱情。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我知道以前做了很多让你不高兴的事情，可能我做的有点过，我会尽量的改正，希望你能够理解，也希望我们能够继续走下去。其实我没有不理解你，我只是希望你可以多考虑我的感受，也多考虑我们以后的事情。然后你想要面子我也会给你，但是我希望能有一个度，而不是你每次都像原来那样。行，我尽量做到，咱们两个一块儿成长吧。小哥亮灯吧，回去吧。谢谢两位，谢谢你们，请回。啊，就是生活里面的事儿还挺有意思啊，就是看起来特别小的冲突，来，请关门。但是你仔细想，如果这个冲突解决不好，真的会影响到他们的感情。这一对是有很深的那个感情基础在这儿，所以才这样。但是我还是担心，如果男生处理不好这一些问题，未来即使他们真的结婚了有家了，可能麻烦会变得更大。所以核心的关键是女生接不接受男生的这种思想意识，这种观念。如果接受了观念，怎么在这个基础上是改进，那才有一个更好的前途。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现在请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进入到天津卫视的直播聊天室，边看边聊。直播过后也可以通过天津 FTV 网络电视或者万事达手机客户端继续收看本期的节目内容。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爱奇艺、乐视视频、 PPTV 聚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来吧，我们看看这对年轻人的选择，请开门。纯净宝石石石水嫩，一杯是纯净水提醒您。